我是不是很多声音？有很多声音，咔咔。对，那边就是因为那边卡住了，所以呢肩胛骨卡住了，动不了。刚刚那一瞬间，我有人生的跑马灯，卡一下，回想到幼儿园的一些过程，这样。对，你说终极三国人对，马上回想到过去。那我们现在再夹看看，是不是？这边比较好夹起来。对，我们再一个，再双手抱头一下。对，还没结束。再一次吗？对，再一次，来头低。